饭啊，不然里面有热气啊。手做老面馒头，娄家的面食传承第三代。他们两兄弟，第三代，对。从国小就开始做这个，家里在忙，你能不来吗？不能不来啊。炸物摊更经历四代，见证市场兴衰。早市的话，一样我们还是七家，虽然是冷清，可是每一家的背后都也是撑起了好几个家庭。1947年成立的盐城第一公有市场，曾经历漫长的沉寂，直到市场主体全面翻修，露出曙光。屋顶也会有漏水，那也有白蚁锈蚀，那整个通风采光其实都不是很好的状况下，我们编列了2000多万的预算来进行整个市场一个大幅度的改造，把这个屋顶打开来，那整个木造结构重新翻修。这个是我的第一个摊位，对，然后这边的话是我都会参与一些市集的活动，对，所以后来就有在做一台这种餐车。逐人潮而居的摊商阿奇想在这里落地生根，还有这位环保实践者。这是循环用的玻璃瓶，特色就是鼓励大家用多少买多少，然后自备容器来买。15个青年摊商进驻，假日的市场越夜越美丽。变身后的盐一市场获得美国缪斯设计大奖肯定，山形木构梁柱、老瓷砖，承载着岁月故事，成了建筑的主角。正如仅存的七家老摊商，每一摊都是市场里的宝。这边有少年的包围呢，安可如何？富含少年讲的外好的，愿知影靠朝气，人靠少年。复古潮流让老元素散发人文气息。青盐共识不止活化旧市场，更多了对老摊商的珍惜。大爱新闻陈怡珍、萧红树高雄报道。